上一次我们6年前的时候，也来到这家蛋咖啡店，那天是下雨的时候，我们进来跟一群背包客参加那个 walking tour。这家蛋咖啡非常有名，在河内的蛮厉害的咖啡店，它是创始店。然后之后是因为有很多人开始做这一个咖啡了，然后我们今天点的是一个 egg cream， 它是有加咖啡跟全都打成奶泡，这样子非常绵密。这个已经不算是咖啡了，我觉得比较像是类似一个甜点的感觉。他们最有名的蛋咖啡，好像吃布丁，想起来这味道像吃布丁的感觉，像布丁提拉米苏感觉，非常咖啡味，然后又有蛋的这个蛋液的这个味道。6年前我们来点的时候，我们也想看什么 egg beer， 觉得一开始觉得太怪了。这次我想说，试看看，实验精神给大家做节目，看看到底怎么样口味。他们用Sapporo beer， 不是用Hanoi beer。不过到底，霍格华兹奶油啤酒吗？像奶油啤酒，霍格华兹啤酒的那一款就是长这个，就是这个味道。环球影城应该学习一下韩诺这家 beer，egg beer 这个味道蛮像。奶油啤酒，我觉得味道因人而异，但是我觉得体验是还不错。在我身后是河内西湖旁边一个非常漂亮的寺庙，叫真武观呐。里面摆放的是玄武，是一个乌龟啊。这乌龟在那边可以帮助镇守在这个地方，给人民平安，祈求平安。然后它也是受到中国的影响，这也是非常年代久远的建筑。在台湾的话，在公园会有阿伯打篮球，但是在河内的话是公园阿伯踢球，果然不一样的文化。在我后面是河内最大的湖泊西湖，然后西湖边边有蛮多景点，像是刚刚我们去的真武观啊，还有我们等一下去的镇国寺，都在西湖边上。然后可以看到，看起来还蛮漂亮的，只是不知道为什么好像死了一大堆鱼，不懂污染还是怎么样。在我身后是镇国古寺，是建于10世纪的寺庙，后来迁于西湖边上。如果大家有空的话，可以来西湖边上走走，顺便走这2个点，刚刚的真武观跟镇国寺都是可以看看的，因为就在西湖边上，走路10分钟的距离。在河内西湖旁边，傍晚日落时刻啊，会做一整排的小贩，大家在那边等待那个日落下来之后，然后卖一些小饮料啊、小吃啊、小水果啊，就说他们买一些花，月式浪漫。我发现了，蛮多女生喜欢买一些花，在那边拍一些美照，这个是双美照。干还蛮好喝的。然后我觉得是柠檬茶，然后它喝起来就跟大家平常喝的柠檬茶一样的味道。让我喝看，有一种冰镇柠檬茶的味道。因为我看非常多人啊，因为通常这种店的话，你还是要看一下有没有很多人在吃，或者很多人在喝，不然的话还是会有卫生的疑虑。看一整排越南人，后面一整排也是越南人，全部人都在想喝饮料，然后我觉得应该是 OK 的。在我身后这家咖啡 Lamb， 它也是跟我们昨天喝的那家咖啡囧蛮像，就是他们也是很厉害的咖啡店。然后介绍一下 ，Natalie 是我们今天的一日向导，她是我以前在意大利念书的时候的好朋友。然后今天带我们来吃有名的蛋咖啡，然后我们今天点的4样，其中1样是蛋咖啡，然后还有北越咖啡、南越 style 咖啡，然后还有一个粤式酸。南越咖啡跟北越咖啡有差别，南越咖啡的 fresh bean 多一点点，然后北越的话比较少 fresh bean， 都是那种炼乳型。其实蛋咖啡的话，我觉得个人比较像是一个甜点，就是看起来整个像是一个提拉米苏，整体这一家比上一家少一点甜，也还不错。刚刚我们了解了一下这个环剑湖的这个历史啊。刚刚 Natalie 跟我讲说，环剑湖是这个样子，就是当时有个大乌龟啊，降落在这个地方，然后把这个剑送给那个国王，然后这国王拿着这个剑抵抗了明朝来的大军，然后结束后他把这个宝剑还给这个大乌龟，还蛮有趣的，就是还给他之后的这个湖就变成环剑湖。这个环剑湖的这个门票啊，上面有一个非常漂亮的这个乌龟塔。然后入场费是3万越南盾，
然后我们走过这个桥之后，就是后面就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寺庙，是给乌龟住的。那以为这个还剑湖的故事是一个假的，就是国王做一个很漂亮的故事给大家，没想到真的有乌龟，而它乌龟还是一个特大号的乌龟，不是那种一般的那种小乌龟哦，是巨型鳖。他说世界上只有6只这一种类似大小的乌龟啊，所以还蛮酷的故事。所以，但是乌龟送给剑，把剑给国王的这故事，应该是国王自己编的，就是要让大家觉得要天降神助啊。然后整体我觉得非常酷。原来上一次来说没发现这个历史，这一次来了解之后，原来这个历史是这么有趣的。你看我们在身后这些人力车啊，我刚刚有问到这个价格是 Natalie 帮我们问的，大概是30分钟150K 越南盾，就是15万越南盾。大家，我们现在在河内监狱啊。然后这个的话，就是你进来之后，门票是3万越南盾，然后租这个，我们3个花了25万越南盾，算是还不错，因为3台，我跟云安还有 Natalie 都有1人1台，然后听一下这个的故事啊。因为这个的话，以前的话是蛮多政治犯或是一些可能是异议分子在那边被迫害，所以我们了解一下越南历史的话，对我们自己有帮助。这个机器也是非常酷的，有分中文、英文、越南话，什么都有。就是这个的话，你就是看哪一个，你就按几号，所以一个一个去了解一下这个越南当地的历史啊。火炉监狱是当初法国人在这个殖民时期建的监狱，主要是来关押政治犯。就是他们政治犯的话，可能要异议分子啊，国家不好管理，他们统一集中在这边，然后给他们非常差的条件。让他们把他们意志薄弱之后，他们就不会想东想西搞革命。如下午时间有空的话，可以租一个导览，它有一个导览机，你可以了解一下这个监狱历史跟越南历史。越南版的肠粉，然后它应该是加鱼露酱，一看蛮像的。猪肉馅加上虾子。真的非常好吃，肠粉本身没什么味道，但是加上这个鱼露之后，整个搭配起来是非常棒的。那这个瓜牛超级烫，搓出来，加这个酱，吃这样，然后 not bad， 吃起来有点像是海鲜类蛤蜊的感觉，蛤蜊的口感，然后我觉得还不错吃，然后加上那个酱 ，OK 的。他们是这个不是一般那个田里种的，它是那种特别养殖的，可以吃的这种瓜牛。这些蛮特别，就像是沙爹，然后它加上春卷皮，然后加上青菜，像是越南版的 kebab。这喝的这个啊，就有点像是我们在屏东吃的什么绿豆蒜，加上一个粘稠的东西。这粘稠的东西，刚刚 Natalie 跟我讲说是柚子皮跟柚子果肉中间那个白色那一层，他们经过盐水洗完之后，不会这么的苦了之后再把它熬制成一个类似一个糖状的东西，胶状东西，那还不错，因为平常不喝杏仁。在我身后，这是越南文庙国子监，以前是孔庙。越南其实受中华文化影响蛮深的，所以越南当时有个叫儒学大师，把这个孔庙引进越南。后面是孔庙，然后他们有一些牌坊，就是你考进进士的话，你就可以设一个牌坊给你自己，名字刻在上面。然后前面有一个乌龟，那可以说他们可以来这边摸那个乌龟的头啊，摸了之后。你就考试有机会，运气特别好。那古时候河内的第一考试院就在这个地方。当你考进进士了，或是当你要考试了，他们就过来这边，在这边举行考试。他们越南考试有点奇怪，越南话是在 tents， 每一个人有自己的帐篷，然后帐篷互看不到对方，然后前后摆了非常多个帐篷，在里面考试。交卷之后，可能别人批改分数这样。这家叫拉鳖，后来才知道，云安发现是在打烂土也去过拉鳖的店，因为当时要来拉鳖的话，直接买 coffee 的话，我们要搬太久，然后我们直接在那边买了3包大咖啡，回台湾慢慢喝。然后我今天点的是这个超好喝的 coconut， 来越南人家喝它 coconut coffee。
大家在这家火车回到旁边的咖啡店，你只要点饮料的话，就免费抓你可以看火车经过。然后晚上7点的话，班次最多可以要3班，其他时间的话，一般时间没到的话，它就直接结束了。所以可以建议一切来可以光客来这里。在那个 Google Map 上面看，就是在 Old Town， 基本上没有什么超级市场，所以建议大家在看完火车之后，可以直接走过来3分钟到这个 Country Mart， 可以买咖啡、巧克力，然后还有可能是绿豆糕啊，还有一些像是腰果，在那边都可以买你想要的品牌的，有品牌的都在这边。下集我们要介绍河内的美食，如果喜欢本影片，记得订阅，我们是 J Bros， 下次见。